加特林机枪才是最佳的砍树工具。有留言说用机枪扫射砍树比电锯更快更高效，你觉得这则留言可信吗？为了验证这则留言，终结者3人组背上从邻居家借来的机枪，来到了秘密基地亚利桑那，但这里没有半棵树，所以他们还自己带了几棵树来。格兰特开着挖掘机，将3棵新鲜出土的松树重新埋回土中。这些松树直径达到67厘米，每棵重量近2吨，要将它们砍倒绝不是件容易的事。但终结者们还不满足于此，他们安排了难度更高的挑战——一棵原生木豆树。木豆树的密度是松树的4倍，可以说是硬木界的天花板，对机枪来说堪称终极挑战。终结者们挑选了3种有代表性的机枪，小型机枪选用的是经典黑帮武器汤普森冲锋枪，中型机枪中当选的是 SAW 单用机枪，最后的大型机枪是每分钟能发射3000发子弹的加特林机枪。一切准备就绪，扛上机枪砍树去吧。今天第一个上场的是每分钟能射出500发子弹的汤普森冲锋枪，杀手格兰特已经做好准备了。他填弹上膛，将整个弹鼓的.45口径子弹发射殆尽。但是结果很明显，一阵扫射后，松树依然屹立不倒。机枪的后坐力让格兰特很难集中火力，除了708落的弹孔，松树没受到其他实质性的伤害。实验证明，轻机枪并不能用来砍树，这表示火力必须要升级了。托瑞掏出了射速更快、伤害更高的 M249 中型机枪，他很有自信，觉得自己肯定能完成砍树任务。托瑞就位，开始射击。吸取了第一次试验的教训，托瑞使用2脚架提高稳定性和准确度。他集中火力对着松树一阵突突，但是在3条弹带的子弹都用完后，松树没有丝毫要倒下的迹象。在一阵打脸声中，托瑞宣告放弃，中型机枪也惨遭淘汰。不像冲锋枪挠痒痒式的伤害，中型机枪好歹是给松树去了层角质。那么压箱底的加特林机枪是否能逆转局势呢？第3次试验中，凯利将和这架每秒能发射50发子弹的加特林并肩作战，装填弹药，瞄准目标，扫射开始。这才是机枪该有的声音，弹壳如大雨般倾泻，在凯利脚边堆出了座小山。不到1分钟，刚刚还嚣张的树干就冒起了烟，然后倒地不起。仅仅45秒，2吨重的松树就被打成蜂窝。测试结果非常明确，机枪砍树并非是流言。但是按照惯例，终结者们还要做个对照测试，用电锯砍树。你觉得电锯能打破45秒的记录吗？一声令下，工具人托瑞开始切割树干，但是很遗憾，45秒后，电锯只切断了一半树干。看来便宜好用的电锯确实比不上杀伤力极强的高速机枪。实验到这里还没有结束，别忘了还有木豆树这个终极挑战等着他们呢。木豆树能在加特林的扫射下坚持多久呢？3、2、1。虽然比射倒松树时间长，但是也只用了1分08秒，木豆树就被砍倒了。至此，机枪砍树实验完结。加特林机枪砍树确实比电锯更快更高效，流言被证实了。但是忽略客观条件，不建议用机枪砍树，因为成本太高了，砍一次6万美元。如果不是家里有矿，还是老老实实用电锯吧。